酒店的一项决定让执政党和在野党、政府和非政府组织都纷纷站出来，反对酒店禁止女穆斯林戴头巾上班的这一项政策。那有的就说这是职场歧视，也有人说这是性别歧视，但是更多的说是宗教歧视。那在公说公有理、婆说婆有理的情况下，民众又是如何看待这个戴不戴头巾的问题呢？走，我们一起去问问看。不能把一样东西摆到全部人身上吧。在马来西亚，我觉得需要尊重他各种族的信仰啊。Kalau ai lah seorang wanita tu, kalau ai tak dibenarkan pakai tudung, ai takkan kerja situ. Kalau dia based to negara Islam, so kena ikut juga macam tu. Dia tak boleh ikut international sangat. Orang pakai tudung pun salah, orang pakai pendek skirt pun salah. Ini lagi mau pergi cakap pasal international, pening kepala lah dia orang ni.Tak tahu lah, saya pun tak tahu nak cakap apa. It's like something memalukan. 酒店是很顾及形象的一个行业吧，所以我觉得如果要这样子的话，这样你不如早改一下造型啊，给他们更好看这样。是我同意啦，因为这么，因为 KL 是 international 的地方来的嘛，它不是港风港风。酒店禁止女穆斯林戴头巾上班的课题掀起千层浪，有人同意，有人不同意，有人没意见。那今天呢，记者就来到非政府组织远景研究中心，找联合主席严炳寿聊聊，听听看他有什么看法。严炳寿以业务遍布全球的麦当劳为例，他们的餐单不但因国家而异，服装也融入了当地的独特色彩，因此戴头巾等地方特殊文化不但不会影响国际品牌，反而能增加国际品牌的世界性和价值。可能有一些企业机构的话，一些国际品牌啦，他们带着某一种宗教或者是文化的色彩来从事他们的商业活动，他们有自己的一个商业色彩，这是绝对是可能存在的，也是相当普遍的行为。我们说 Malaysia truly Asia 吧，如果你说你国际品牌器重马来西亚这个商业的市场，因为我们要凸显的是我们国家的多元性的这个优势跟这个多元性的这个特殊的这个国情跟社会状况的话，那么我们就是应该要鼓励，而并不是去禁止。风波闹大后，有人呼吁政府撤销有关酒店的营业执照，严炳寿对此不表苟同。所以如果我们用非常强硬的方式的话，那表示什么？表示你要用单一的色彩来取代别人的色彩，你就掉入那个逻辑上的谬误了，对吧？在商言商，严炳寿希望国际酒店的本地高层能够从各方面重新检讨这一项禁令。酒店属于服务业，越是亲善、包容、尊重和友善，才能体现酒店经营模式的要求。因此他相信，旅游部如果能和有关酒店进行良性沟通，事情一定会有回旋的余地。 NTV7 洪美玲采访报道。